男人明明是国家级别的大魔法师，竟然会为了一个妹子甘愿与国王开战，甚至为了心爱之人甘愿放弃人类身份成为不死族。就在不久前，男主虽然欠下12亿4千万的债款，还能有时间陪着慧慧每天来一发研报。这天，男主突然想起国家级别的债款，决定明天就去探索地下城，特意向大姐姐将任务留给他们。虽然这个地下城被探索过很多次，工会偶然发现新的通道，而且其他冒险者毫不知情。就在这时，好基友也想过来分一杯羹。见状，男主直接拿出杀手锏。極めて深刻な話なんだ。お前これ割引が今夜までのやつじゃないか。大事に使ってくれ。任せろ。せっかく掴んだ儲け話。邪魔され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。因为需要进入地下城完成记录路线，慧慧的魔法无法施展，阿库亚又过于聪慧，男主决定一个人前往地下城。在此之前，男主特意学习怪物感知和潜伏技能，能够有效的避开魔物进行安全调查。另外还有一个千里眼技能，即便在漆黑的空间，也能掌握地下城的大概布局。也在这时，阿库亚突然出现在身后。原来这种漆黑的程度，对阿库亚来说如同白昼一样，而且她作为水之女神，就算掉落凡间，力量变弱，神明的能力还是保留下来。不久就在前方发现一间密室，听见地下城深处传来的嘶吼，两人被吓得双腿发软。男主让阿库亚不要出声，并做出撤退的手势。この私に指切れ切る？ちょっと明かりつけなさいよ。影でキツネやウサギなんてぬるいのじゃなく、機動要塞デストロイヤーを見せてあげるわ。違うわ！敵が来てるから逃げようってジェスチャーしたんだよ！好在只是一只下等的魔物，但男主也只能看清楚轮廓。阿库亚表示是哥布林，会经常出现在地下城袭击冒险者。这时男主才意识到，阿库亚真的能在黑暗中看清楚。既然如此，男主发起灵魂质问：之前住在马厩时，每天晚上的小动作，岂不是被阿库亚看得一清二楚？阿库亚表示，每次听到声音，他都会背过身睡觉。这一刻，男主如释重负。随着不断深入，魔物的嘶吼声越发频繁，男主险些被一具骷髅吓死。阿库亚极其淡定，并且亲自为死去的亡魂超度。就在两人绘制地图时，阿库亚发现一个宝箱，刚准备上前打开看看有没有宝物，男主赶忙上前阻拦，利用感知能力察觉到危险，朝着宝箱丢出一颗石子，下一秒就被血盆大口吞没。虽然把两人吓得不轻，但好在有惊无险。阿库亚继续净化地下城中的亡灵，男主感叹好在有阿库亚陪同，否则他一个人根本应付不来。也在这时，阿库亚感知到更强大的存在，然而嗅了半天也没发现气息。突然身后的墙壁开始发光，阿库亚一不留神倒了下去。映入眼帘的是一位巫妖，巫妖名叫基尔，是这个地下城的创造者，甚至绑架了这个国家的妃子。原来基尔曾经是国王的左膀右臂，作为最强大的魔法师，国王为了奖励基尔做出的贡献，决定满足他任何愿望。基尔最大的愿望就是不愿看到亲爱的人受苦，而这个人就是国王的小老婆。既然也用不上，不如就送给他。闻言，这可把国王气得不轻。然后基尔就带着妹子开始逃亡。虽然心爱之人已经变成一具骷髅，但基尔的爱意始终没有减少。这次找阿库亚是希望能将他净化与妻子相见，而他变成巫妖的原因是在保护妻子的时候身负重伤，为了能继续保护妻子，于是便放弃人类的身份。这时阿库亚的法阵也准备完毕，基尔也是十分感谢阿库亚，因为不死族不能自我了断，本想一直等到自我腐朽，直至感受到阿库亚的神圣力量，这才从长眠中苏醒。在将基尔成功净化之后，男主带着基尔送给他们的宝物满载而归。路上男主突然想起基尔的话，因为感受到阿库亚的力量，所以才苏醒过来。难不成之前遇到的不死族也是同类？被识破的阿库亚瞬间慌了，恳求男主不要丢下他，因为这里有可能存在不死族之外的魔物。也在这时，身后出现大量魔物，男主果断使用潜伏技能跑路。回到工会后，虽然得到了大量宝物，然而全部都要拿去还债，但浅浅消费一下还是可以接受的。男主则是特意点了一杯气泡酒感谢大姐姐，不料被一旁的好基友发现，并表示今晚的消费由男主买单。冒险者们起哄让男主表演成名绝技，虽然鬼畜这个名号已经坐实，但气氛烘托到这里也无法拒绝。